今天的视频给大家分享一下，在我们生活当中，这种电源线啊，从这个根部，假如就断掉了，就像我这种情况，给大家分享一下它的接线的一个方法，需要怎么处理。有的一些朋友可能会说直接把这儿给它剪断，然后用烙铁焊上去就行了。其实呢，这个方法不太好啊，因为这个线比较短，焊上去之后这个两条线给它做的隔离保护做的不太好之后用一段时间，它还会有可能会出现连电，或者是接着再断。今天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它的一个修复方法。修复好之后呢，我自己认为是非常美观，也非常的牢固。修复方法呢有两种，给大家来分享一下，看一下哪一种比较好用。首先呢，我们把这个电源线先给它剪断，因为这一条也马上要断了。我给大家分享这两种方法呢，就是非常的，第一种非常简单，第二种方法就是操作不仅美观，而且还特别的耐用。我们首先先把这个电源线给它先拨出一个线头出来，拨好之后呢，我们就把这个原来带的这半截我们再给它剪断，不要它了。好，我们现在的操作就是把这个给它焊上面，接到上面就行了。然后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孔比较大，这样呢就是容易把这个拉出来。还有一点就是时间长之后，这儿折来折去就很容易把这个外皮就又弄坏。所以呢，我们还要给它想法，给它再制作一个就这样的保护套。它原先带这个设计挺不错的，它有保护套，它就是防止这边折断的。我们呢也需要给它制作一个。我们需要的工具就是这种电工胶带，我们在这个线上面给它缠一点，因为这个孔比较大是吧？如果比较大的情况下，我们呢就缠这个胶带的情况就多缠一点，根据这个孔的大小来缠这个胶带。缠好以后呢，我们给它放在这个槽里面来试一下。如果细的情况下，我们接着再缠胶带；如果粗了，我们把这个胶带再去一点就行了。缠好之后，可以这样对比一下，这样呢，我们就可以制作了一个电线的保护套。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就会比较的牢固，然后呢，它也不容易把这个电线给折断。最后呢，把这个线给它再焊上就行了。这个呢就是第一种修复方法，然后给大家再分享一下另外一种，就更加美观耐用的修复方法。首先呢，我们把这个电线自带的这个保护套给它拿出来，然后呢，你看这个电线是拉不出来的。然后呢，我们找一个锯条，如果没有锯条的话，用壁纸刀或者刀片都是可以的。我们把这个线上面这个保护套给它切割一下，把它锯开之后呢，我们用这个锯条或者是别的扁的东西把它给撬开。我们把这个线给它抠出来，然后呢，我们把这个需要接的这个电源线，我们再给它穿进去。到这儿以后呢，我们要想法给它固定一下，不然的话，这样一拉还是会松动的。像这种情况呢，我一般用这个502胶水，或者是用哥俩好的胶水给它粘一下，是效果最好的。如果不用胶水的话，可以用这个胶带也是可以的，用电工胶带我们给它缠一下也是可以的。缠好以后呢，我们再把它放在这个卡槽里面就可以了。这样我们看一下这个外观呢是和原先的外观是一模一样的，而且这样也比较耐用。好了，今天视频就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再见。朋友们大家好，在我们生活当中经常需要用电，而家里边这个电线假如短了，我们需要给它接一节延长，这时我们就需要接线了。像这种情况我们也不可能去找电工是吧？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一下它的接线方法。前2天我的一个朋友他接线，他就接的非常的简单。我们再看一下他是怎么接的。他把线拨好之后他就这样，然后拧起来，拧好之后他就这样缠胶带。其实我给大家说一下，像这种接线方法是非常不牢固的，而且也不安全。我们看一下它的接法，接好之后我们这样看，这样一拽，然后就断了。假如断掉以后我们手或者是身体如果碰到这个电线之后是非常不安全的。今天我教大家一个非常好用的方法，而且也接的比较牢固，想拽就拽不掉。
首先第一步啊，我们就要给这个电源线给它剥掉这外皮。我这个是0.5平方的，这个线啊，我们剥外皮大概剥个4公分就可以了，2指就是4公分的长度。如果你的电源线比较粗，剥这个外皮啊就要多剥一点儿。根据线径来说的。剥完这头以后，我们把这一端也剥一个，同样的也是大概就是4公分。然后啊，我们给这个电线，我们看一下它这个每股都是分开的，我们像拧麻花一样，给它都拧成一股。然后再把这边也是一样，都给它拧一下。拧好以后，我们套个热缩管。如果家里边没有热缩管的话，不用它也是可以的。接线的方法很简单，我们把它这样十字交叉一下，然后用手按住这个交叉的位置，给它转一圈。转一圈之后，我们开始拧这边这个，这样顺时针，大概拧个6、7圈、7、8圈都行，把线都给它拧上去。拧好之后，我们就开始逆时针，开始拧这边。一定要把它拧紧，拧得越紧，它这个线越牢固。拧完以后，我们看一下这个效果，非常美观，而且还特别结实，想转就转不掉。就算把这个线给转断，这儿也不会开，非常牢固。然后我们把这个热缩管给它套上，用打火机把这个热缩管给它烤一下，这样就非常结实了。如果没有热缩管的朋友们，也可以用电工胶带，也是可以的。电工胶带用的更方便，别管是粗线或者是细线，都可以用它来缠。这种方法接线牢固，而且也非常美观。好了，视频感谢观看，我们下期再见。朋友们大家好，在我们生活当中，手机的充电线都是天天都在使用，就是因为啊它的使用频率非常高，所以说啊这种充电线它坏的几率也是非常大的。充电线最容易坏的就是这个两头这一部分，我们看一下我这个已经断了是吧？它这坏的原因呢，一般都是在我们使用的过程中啊，这个两头呢都是这样折来折去，折的频率比较多，特别是在冬天的时候，这个天冷啊，这个外皮呢它就会更加的硬，时间长了之后呢，折几下，折一段时间，就把这个外皮给折断了。看我这个就是这个原因折断了。不过我这个折断之后呢，这个充电线它是还可以给手机充电的，里边线并没有断。像这种情况呢，我们啊最好的是给它修复一下。如果不给它及时修复呢，再用一段时间之后，等里边这个线断了之后，这个充电线就彻底给报废了。今天我来教大家不用花钱就能把它给修复好，而且修复好之后呢非常耐用，外观呢也比较美观。首先第一步呢，我们先找2个吸管，我们看一下，这个是喝饮料，就是喝豆浆用的吸管，这个我看的是有点太细，因为我这个线它是个快充线，外观比较粗，这个管太细我们不能用，我们用另外一个，这个是就是喝粥用的这种吸管，它是比较粗的。我们呢看一下，先裁够一个长度，用剪刀给它剪断，我们就用这一节，然后呢给它中间给剪开。好，我们用的工具就是这个，我们把这吸管给它先弄开，给它套上去。因为我这个吸管有点太粗了，所以说呢我们给它套上去之后，先给它弄紧之后，把这个多余的这部分用剪刀给它先剪掉。我们只用剩下这一部分就行了。然后呢我们把它先给拿下来。下一步需要准备的就是这种 AB 胶，用它来粘一下。如果不用这个 AB 胶的话，其实呢用这个胶棒也是可以使用的。我认为来说啊，这个胶棒它的效果是没有这种胶粘的牢固。今天我们就用这个 AB 胶给它来粘一下。首先呢我们看一下这个管，它是比较粗是吧？
然后呢，我们给它弄到一块儿，这样转几下，让这个管它这个直径变得稍微细一点。好，这样弄好之后啊，我们就开始放一边备用。接下来以后，我们就按这个胶水这个1:1的量，给它先配掉胶水，1:1的量，然后给它搅和均匀。把胶调好以后啊，我们就在这个数据线上面给它抹点胶水，在这个漏皮的这地方要多来点，上面这儿也抹点。这个胶水粘的是比较牢固的。抹好胶以后，我们把这个管给它套上。套上去之后啊，我们把这个管捏一下，让它粘的比较牢固一点。最后呢，我们用个夹子给它先夹住，让它固定一下。等这个胶干了以后，就可以把这个夹子给拿掉了。我们把这个多余的旁边这个胶给它清理一下，这样就修复好了，非常的耐用，而且这边是折不动的。如果家里边有这样的情况，可以按照我的方法来修复一下。今天视频感谢观看，我们下期再见。朋友们大家好，当我们家里边这个电器插头用时间长了以后，它这个外皮出现老化，或者是天气比较冷，然后这外皮啊它也会变得非常硬，这样的话我们就使用的时候啊很容易就是用一段时间把这个外皮给它给折断。我们看一下这个插头外皮已经断了。像这种情况，有些人可能会选择把这个剪断，换个插头。其实啊，这个插头我们没必要给它更换，原来的插头它质量还是挺好的。只要我们给它简单的修复一下，还能接着再使用，而且也比较修复完，而且外观也比较美观，也特别耐用。修复的时候，我们先看一下，里边的这两条线，它那个外皮有没有破损。我们看下这个已经破损了。像这种里边露出来铜线的，我们一定要给它做一个绝缘处理。我们首先把这个外皮给它剪掉一块，绝缘如果做不好的话，在使用的过程中它就会出现短路。把外边这个保护的剥掉以后，我们再把这个电线的外皮也给它剥掉。这个距离还有点短，我们然后把这边的外皮也再剥一点。然后我们撕掉胶布，给它粘一下，让它做个绝缘，剪一截就行了。胶布不需要用太多。缠好以后，这样就会避免它们两个之间短路。然后把另外一根我们也给它缠上。缠差不多之后，我们把这个多余的剪掉。用胶布缠完以后，我们给它外边再做一个保护层，不然的话用一段时间还会把它给折断的，或者是拉断。现在用这个热熔胶枪，我们给它做一下，打在这个电线上面。OK 啊，现在用热熔胶棒给它做了一个保护皮，然后这个保护皮啊，它还是透明的，这样就耐用了，比较结实。到最后我们再用这个电工胶带给它都缠一下的，缠完之后，它就会更加的耐用。缠的时候要把这个胶带要使劲拉，把它都拉直。拽得越紧，缠绕的它越耐用。这样就修复好了，而且非常美观，也特别的耐用，是吧？好了，感谢观看，我们下期再见。
像我们家里面电器上使用的这种插头，用了时间长以后呢，特别是这根部很容易出现破损断裂。像这种情况呢，我们没必要换插头，也没有必要换这条线。其实呢，我们只要给它简单的修复一下就可以了。修复完以后呢，还是非常耐用的。如果这个插头呢根部这一块外皮坏了，然后里边这条线呢也露出里边的铜丝了，像这个时候呢，我们首先第一步呢，先把这个铜丝给它先做个绝缘。然后呢，我们操作的时候就是先把外边这层胶皮给它先剪开，然后呢，给它处理一下这个裸露的这个铜线，先剪开一部分，把多余的这些给它剪掉。好，剪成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呢，我们就是先用电工胶带给它先缠一下，先撕下来一点，然后呢，这样就更容易缠。一定要给它做好绝缘，不然的话，等另外一条线，假如它这个皮断开以后，也露出里边的铜丝之后，有可能它们会短路，所以呢，一定要先做好绝缘。好，这样给它缠好之后呢，再检查一下另外2条。看一下有没有破损，如果没有破损就不用处理了。然后呢，我们接下来呢就找一个这样的硬铜线，或者是找一个铁丝也可以。在这呢也可以用个铁丝，其实呢用铜线是最好的，如果没有铜线就用个铁丝。好，把铁丝剪下来之后，然后呢我们给它接着再处理一下。还是在用铁丝之前呢，首先在这个线外面先缠几圈胶带，缠个3层就可以了。好，缠完之后弄断，然后呢，我们现在就可以用到这个铁丝了。在铁丝这个时候，这边呢，我们在这儿留出来一部分，然后呢，另外这个呢，我们给它旋转，给它缠在电线上面。这边呢，缠的时候一定让它缠的稍微密一些，就这样紧挨着一圈接一圈的给它缠起来。缠这个作用呢，是可以起到一个电线保护的作用。等我们把它缠完之后，然后呢，给它再做下一步处理。选择这铁丝的时候一定不能选择太粗的，稍微细点的。好，缠成这样子之后然后呢，用钳子把这个头给它先折一下，折成这样。这边呢也一样，折一下，折成这样就可以了。然后这个多余的太长，给它先剪掉一部分。OK， 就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呢，在外面再缠一层胶带。这边露出这个头的原因呢，就是它可以起到一个更好的防护作用。看到没有？这样呢，在使用的时候，这个根部呢就不会打死弯。如果打死弯的话，还是很容易这边断裂。所以呢，我们加上这个之后做个保护，然后缠胶带，把这个胶带呢也是一样给它多缠几圈可以，缠个3、4层。缠完之后好，这样就修复好了。我们看一下，这样呢是非常的耐用，不仅抗拉，而且呢还比较不容易断裂。在使用的时候，再怎么折也非常的好用，也是完全没问题的。在我们生活当中，像这些家电在使用的过程中，这个电线根部因为经常折来折去，折的时间长了以后就把这外皮给弄破了，然后露出里边的铜丝了。像这种问题呢，就不要接着再用了，是比较危险的。像这种情况怎么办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个非常好用的修复方法。给它修复完以后非常的牢固，而且也非常的完美。从外观是根本看不出来它是修复过的。这个方法呢，操作起来也非常的简单，给大家来分享一下。因为它是从根部断裂的，没有办法给它缠胶带，就算缠好胶带以后用不了几天，因为折来折去还是容易把它给折断。所以我们最完美的修复方法就是给它先剪断，剪断之后，然后我们把这条电线给它拨出线头，用这个方法修复，
简单而且又好用。拨出来以后，然后呢，给这个电源线给它拨出线头。我们看拨成这个样子以后，然后给它先拧一下。接下来把这个电磁炉我们给它先拆开。拆开之后，然后呢，我们是不能直接接在里边的。如果直接接到里边去啊，因为这个线比较细，在这儿呢比较旷也是不行的，它不抗拉，所以我们还需要用上这个保护套，它还可以起到一个保护的作用。我们把这边给它先拔出来，先从这儿拽出来也行。我们看，这样一拉就出来了。拽出来之后，我们把这个保护套给它先分离开。有很多电器上面的电线这边是都可以分离开的，但是也有的一些啊是没办法弄开的，没办法弄开也是没关系，我们也是可以把它给拔出来的。如果拔不出来，像这种拔断的也没关系，里边这个我们可以用螺丝刀给它捅出去，或者是用电钻把它给钻坏也是可以的。就这样把里边的都给它断出来，然后呢，把这个电源线从这边再给它穿进去。你看这样穿的也是比较紧的，把它使劲弄过来。弄过来以后，然后呢，我们把这两条线给它接起来。有电烙铁的直接可以焊在上面，没有电烙铁的，按照什么样的颜色给它再接起来就行了。到最后套个热缩管，这样接好以后，你看这边有个保护套，在使用的时候非常的牢固，而且它也美观。你看啊，怎么样呢？从外观一点也看不出来它是修复过的。这个方法呢，非常的简单又实用。电线破皮了，怎么给它完美的修复好呢？像这种问题呢，一定要及时修复。如果不修复的话，等里边的线这个皮再坏掉以后呢，它就会短路，这样在使用的时候是非常危险的。那么呢，像这种情况，我们一定要记得给它及时修复。修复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分为两种啊。第一种呢，就需要把这个外壳给它拆开，然后呢，给这个保护套上面给它重新打个眼儿，然后呢，把这个电线给它塞进去，重新制作一个保护层。第二种方法呢，就是比较简单了，不过这个方法修复好后也是非常耐用的。我们呢就是不需要拆这个壳，直接呢给这一节给它加一层保护层也可以。加的时候呢，我们来看，首先呢我们可以其实用个这样的绳子给大家来分享一下，用这个方法制作好的这个保护套，其实呢它也美观，而且使用的时候它也非常的牢固。我们呢就这样把这个绳子给它一圈一圈的绑在这个电线上面。顺着上面这个圈儿，一条条往上面绑。这绑的时候呢，你看啊，因为这边是有保护层的，当这个绳子绑上去以后呢，它会非常粗。但是我们绑到前面没有保护层这边之后呢，它这儿突然就会变细了。你看是不是这个圈变细了？变细了我们也没有关系。这样绑了以后呢，我们可以给它多绑一圈。就多绑一层，这样呢就可以加粗了。绑成双层的，它就一样粗了。绑完以后，接下来我们接着再往上绑，一直绑到这个保护套上面。我们看绑到这儿以后，然后呢，我们从这个绳子呢，从这边这个孔这边拉过来，然后呢，我们给它拉紧，拉完以后，把这边这个绳子头使劲给它拽一下。这样一个非常好用的这个保护套就制作好了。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多余的线用不到的给它剪掉，这边这个也不用了，剪掉。剪完以后，我们看一下效果，是不是？而且随便折它也非常的灵活，也非常的抗拉。然后呢，到最后我们再给它粘上一层电工胶带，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一个完美的保护套就制作好了，把这个方法分享给你，感谢大家观看。我们来看一下家里的手机充电线，从这个根部断了以后呢，就不要再扔了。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一个最完美的修复方法，给它修复好以后非常的耐用，而且也非常的美观。无论是手机的充电线，还是数码产品上面这个电源插头，如果从这个根部断了以后呢，把它直接扔掉的话，还是有点可惜的。所以呢，今天给大家来分享一下这个处理方法。首先第一步呢，操作的时候，因为这个插头是从根部断裂了，没有办法来接，所以说操作的时候首先第一步呢，先从这个根部给它剪掉，
然后呢，给这条线上面先拨出线头，然后呢再拨出铜丝，这个铜丝的长度呢不要太长，大概2毫米就可以了。下一步呢就是把这个插头给它再拨开，因为这个线露出的比较短，是没有办法接的，所以呢把这儿给它也先拨出这个外皮，给它拨掉。然后呢也是一样啊，给它拨出里边的铜丝，长度呢一定要让它短，不要太长了。接下来呢找个东西把它先压住，然后啊用电烙铁在这个头上面呢先给它上点焊锡，这两边都一样，上点焊锡。用同样的方法给这条线，这2个线头上面呢也是给它来点焊锡。接下来呢给这条线上面套一个热缩管，套完这个大的以后再套一个小的。好，套上以后呢开始啊把这条白线先焊在这个白线上面。焊完这一条以后啊，然后呢给这条黑色的线上面呢也给它套个热缩管，然后呢把这条黑线也给它再焊上。用电烙铁焊上的是最耐用的，如果没有电烙铁呢可以把线头拨得稍微长一点，然后缠上绝缘胶带也可以啊，最好是用这种热缩管，因为这热缩管弄好以后非常的美观。给它套上，然后呢用打火机烤一下。如果家里有热熔胶的情况下呢，在这个里面给它打点热熔胶，这样呢会更加的耐用。打好胶以后，最后把外边这层热缩管给它套上，烤一下。怎么样啊？我们来看一下，就这么简单，一个电源适配器的充电线就给它修复好了，而且非常美观，也特别的耐用。现在啊，咱们给它插上来看一下，怎么样啊？使用一切正常。大家如果还有更好用的方法呢，可以在评论区说出来，我们一起来讨论一下。